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瘦哥。今天用白萝卜和金桔来做个养生汤。俗话说得好，冬吃萝卜，夏吃姜，不用医生开药方。现在这个冬天正是感冒咳嗽高发的季节，今天就用它们两个来做一个润肺止咳汤。做法简单，好喝还营养，一起来看看我怎么做的吧。首先，我们先把白萝卜给它清洗干净。在挑选白萝卜的时候，我们要选择这种白白胖胖的、没有伤痕的萝卜。我们往萝卜上面撒一点盐，给它抓洗一下，这样可以把萝卜洗得非常的干净。洗干净之后，我们去掉两头两尾，再给它切成厚厚的薄片，然后把它等分成4小块，这样可以方便它煮透。切好装入大碗中备用。现在来把金桔洗一下，金桔里面也撒一点盐，然后加入清水，给它浸泡5分钟左右。盐水浸泡可以杀掉金桔表面的细菌，还有消毒的作用。浸泡了5分钟以后，往里面撒一点面粉，给它抓洗一下。面粉有很强的吸附能力，可以吸附掉它表面的脏东西，然后放入流水下面清洗干净。接着把金桔改刀，给它切成2半，切好装入一个黑色的盘子里面备用。接着我们准备一口砂锅，把白萝卜倒进来，切好的金桔也倒进来，再加入几颗洗好的红枣，倒入没过食材的清水，上盖子，用大火把它们煮开。煮开之后呢，我们往里面加入一点点的枸杞，再来点红糖，冰糖也来上几颗，给它们搅拌搅拌，加速冰糖的融化，然后盖上盖子，用小火再煮上15分钟左右。期间我们要打开盖子，给它多搅拌一下。最后煮至金桔的表面非常软烂的时候，这样我们的润肺止咳汤就大功告成了。这道汤食材丰富，营养好喝又简单，而且比较容易入口，小孩子也非常的容易接受。里面加的有金桔，经常喝止咳效果非常的不错。白萝卜也是一种很好的润肺蔬菜，可以清热去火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就分享给家人朋友吧。今天的视频就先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不要忘记关注我了哟。